新年快乐！1月1号第一天哦，大家进来喽 ，Like and Share，Good afternoon。有一份爱的礼物，我要把它送给你，那是我的一颗心，爱你情深永不移。有一份爱的礼物，我要把它献给你，那是我的情和意，海枯石烂永不移。创造一个爱的奇迹，留下一个爱的回忆，希望你把我的心放在你的心坎里。有一份爱的礼物，我要把它送给你，这是代表我的爱，你要对它多珍惜。谢谢现场的朋友，送你一份爱的礼物。有一份献给你，那是我的情和意，海枯石烂永不移。创造一个爱的奇迹，留下一个爱的回忆，希望你把我的心放在你的心坎里。有一份爱的礼物，我要把它送给你，这是代表我的爱，你要对它多珍惜。这是代表我的爱，你要对它多珍惜。2022年1月1号送给你一份爱的礼物。Yes, Happy New Year!To all our friends online. Yeah, 谢谢大家，我们看看有谁。对，哇，有好多人进来了。朱小敏，谢谢大家。Jimmy,Valerie Farm, 嗯哼，还有谁 ?Adrian, 对，好多人哈。还有 Philip, 哇 ,Philip,、oh, 哇，谢谢大家上线。Yes, very good afternoon. Okay, Happy New Year to Kok Leong. Yes, everyone online. This show is proudly brought to you by Tampines West CC, which we are here now with the support of the Wellness Act West and the Beats Live. Beats Live, the Beats Live, the 歌台 Edition. 那么这场节目呢，是由我们淡滨林溪民众俱乐部呢荣誉呈现给大家的 The Beats Live, 就是大家呢 Live, 为大家带来一个现场，我们在现场，那你们在线上的支持啊、哦。对，我跟卢平都会合唱啊，独唱啊。带来一些经典金曲哈、是大家所喜爱的哈、希望大家帮我们 like and share 一下，对对对 ，like and share 好不好？哇，不错啊！我们今天以为一月一号可能很多人就跑出去了哈，没有啦，因为大家刚刚醒来，对对对对对，刚刚醒来 ，OK， 觉醒。Yes, if you just wake up, good morning instead of good afternoon, good morning to you. Because yesterday night, you might go for countdown, you might enjoy the pyro. 昨天晚上很晚嘛，对对对，所以今天是睡得晚啊，所以我们的节目正好你醒来吃了午餐就看了。对，那可是对我们来说，我们很早起来，因为我们为什么这样早起来？我们要去赌平康喽。哦，我是因为我们要去做 ART， 我是赌半夜的。啊，我输个半米赌皮康。哦、欸，昨天晚上我去大巴友 center， 大牌178，嗯哼，我这入去，有一个真水的查某，哦，老君哦，哦老君啊，呀，真漂亮，我看像像计是无到30岁哦，真的啊，伊就来，Marcus， 哇，他认得我嘞，意思认得你啊，然后他就说你要做什么，我说 PET 咯，他说 OK OK OK，IC。
啊，对对对。OK。然后他说 OK， 到你了。里面进去另外一个男医生，也是年轻的。哦、OK。咬口罩拿下来说啊，哈哈，是你。OK， 哇，我就肚皮康，嘟嘟嘟，完了出来。我说多少钱？那个女医生说免费了。哇，这样好啊。真的。呀、yeah.。哇，他说不用钱了，你跟我介绍人来就好了。Oh. 介绍人啊 ，OK， actually we should go for the clinical PET， what we call the pre-event test before we can come into CC to do all this live show。So normally we have to pay， that's self-paid 啦 ，ART 是 self-paid。晚上是40多块。See the this handsome guy 啊、he go 啊、free of charge 啊。Tell me which clinic I will go。178 Toa Payoh Central。Toa Payoh Central。半夜其实半夜会收费比较贵啊。啊，对对对，它是半夜的。Normally 所以很多人知道了。After midnight 啦、所以因为我觉得半夜去好过早上，没有这么多人。因为早上很多人。Yes, 半夜我去才才一个人。哦、oh, ，我等一个而已。哦。所以啦，无什么生理，所以给你做 free 啊。Yeah, 先无什么生理，然后半夜生理好啊。哎，有些人哦。挂急诊嘛，对，其实更贵，半夜，半夜哦， midnight, 忽然间哇，肚子绞痛，或者忽然间怎么样啊？对对对，头很痛，他们半夜看医生的人多着很呢、对，所以我们最重要是身体健康、大家不要生病，尤其是现在这个时期、during this period 呢、please keep yourself safe,、keep yourself healthy, and the most important thing is go for your vaccination. If you haven't do your booster shot, please go for it. 就是呀，那小朋友啊 ,5 to 11 children can go for the vaccination already. So my granddaughter just went for the vaccination. 哇、就是 to protect ourselves,Protect our children, protect our family, especially the younger kids. 我没有五岁的人、要去哪里找一个五岁的孙、你的在 你不是没有，你在 Malaysia 啊，太远了。12岁，十二岁，你女儿十岁了。我要等她18岁搞赢、我才有孙呢。这样子啊，那你要催她。马来西亚人很早，比较早结婚呢、对对对。18岁我可以叫她嫁啊。早一点呢、因为爸爸年纪大嘛。对，所以你随便她带一个男朋友来，你都说 OK 了 ，OK 了 ，OK 了 OK 不要选啊 ，OK。臭头诶，拢会使。啊歪嘴的，翘头的，斜眼的都可以啊，卖劲啦哈！只要是男的活的啊，对，因为如果你七劲八劲刚刚来带你哦，对啊，你不会得淋不掉，就臭淋劲，七劲八劲，精彩啊！今天下午我们也非常谢谢我们的阿康老师哈，为我们伴奏，对对对，哎，那当然我们谢谢我们的台主啊，对啊，他已经是最年轻的台主了啊啊。他是新什么？新出炉的，新出炉的台主嘛？不是那个新什么啊？新力什么啊？不是、伊阿伯，阿伯，刚刚是阿伯有勾台名了。哎，你要叫我帮你想嘞啊，因为那些很 pop 的歌台啊，名字是我想的。是吗？有哪一个？啊，对你，我要帮你慢慢想啊。哦，就一个好的吧，爱生贵里头先。好势。哎，你碰碰气，会红的无？因为你好，我人嘛好。对啊，对。好，接下来到谁唱呢？我唱吧。哎，那很多人说，哎，你们都是唱老歌，不一定哦，我也是会唱新歌的哈。麦克风拢在唱老歌哈。对啊，有时候唱新歌，有时候我们不唱歌。不唱歌不可以了。你没有听过有一首歌说一天不唱睡不着吗？啊，歌迷小姐啊，歌迷小姐，对对对，他有一句歌词就是说不唱睡不着。我爱歌声轻妙，一天不唱睡不着。对对对，就心焦啊，就所以呢，一天不唱就心焦。对啊，所以心听不什么什么，一天不唱就心焦了啊，心里焦急，心里焦急啊，对对对对对，不是性别的性。对啊，但人搞回嘞这样子啊。好，那我就带来这一首《酒醉的蝴蝶》吧啊，就是《酒醉的蝴蝶》。Yes， 去年你看什么世界，连蝴蝶都喝酒啊。我们今天有准备啊，我唱蝴蝶，他就要唱蝴蝶；我唱花，他就要唱花，也要对歪呀。哇，不错不错，我们线上有 1.5K 了，对不对？哇 ，Thank you everybody， come in like and share。怎么也飞不出花花的世界，原来我是一只酒醉的蝴蝶，你的那一句誓约来得轻描又淡写，
却要还我这一生再也解不开的结。春去金钱花，秋来水中月，原来我就是那一只酒醉的蝴蝶。花开花时节，月落月圆缺，原来我就是那一只酒醉的蝴蝶。我今天像不像一只花蝴蝶？因为我的衣服有很多花。哎呀，我们的朱丽丽也来了哦。怎么也飞不出花花的世界，原来我是一只酒醉的蝴蝶。你的那一句誓言，竟然来得没有胆怯，却要还我这一生再也解不开的结。春去金钱花，秋来水中月，原来我就是那一只酒醉的蝴蝶。花开花时节，月落月圆缺，原来我就是那一只酒醉的蝴蝶。春去金钱花，秋来水中月，原来我就是那一只酒醉的蝴蝶。花开花时节，月落月圆缺，原来我就是那一只酒醉的蝴蝶，酒醉的蝴蝶，酒醉的蝴蝶。OK，酒醉的蝴蝶，哎，就是跌跌撞撞这样飞，哎，对， yeah, 其实蝴蝶都是很漂亮的啊，然后其实蝴蝶的寿命长不长啊？蝴蝶其实，这样要去问蜜蜂，去问蜜蜂， yeah, 蜜蜂才知道蝴蝶寿命长。对呀、啊，因为蜜蜂是采花蜜嘛，哈，就是那蝴蝶呢？蝴蝶是散播 yeah, 散播它的，去沾到那些花粉呢、去散播花粉的哈、yeah, 是，所以蝴蝶。这种自然生态啊，它各有各司其职啊、各有各的这个贡献。对对对对对。所以最近可能花粉少了，它就喝酒，喝酒就变酒醉的蝴蝶。酒醉蝴蝶，所以这个自然界哈，真的真的很多都是、有生命的哈，像蝴蝶啊、蜜蜂都是有生命的。那我们每个人都要珍惜生命哦。是是、有没有人卖蝴蝶？就是你卖回去养的。没有吧？我知道有人卖蚂蚁啊，有人卖蚂蚁。上次我们九七二访问一个，他开一间店哦，他卖各种各样的蚂蚁啊。有人买蚂蚁咩？可以，它也是一种宠物，你可以买回家去，你观察它啊，他们这个蚂蚁，你看，哎，他们走来走去，然后在做什么？然后过每天在观察它、也是一种好像。就是你养鱼这样的，你看那个鱼在游来游去这样。鱼是可以观赏的了， yeah, 蚂蚁哎、ridiculous 你仔细，你用放大镜去看啊，哇，他们这种分工合作啊，他们去看到一堆食物，他们会找人回去去搬哈、然后他们其中有一个蚁后，所以你也看得出来哪一个是发号施令，比较大只的啦， yeah, 比较大只的。所以又有人在卖蚂蚁、蜜蜂有人养啊，养蜂嘛，因为养蜂可以赚钱的， yeah, 因为这个蜜嘛，哈，蜜糖嘛。他蚂蚁啊，我都还没有看过人家养蚂蚁。有、这我们不做电台就不做媒体，也不知道各行各业啊。对对对，新鲜事多得很啊。好，来，那我唱，你唱蝴蝶，这个、蝴蝶我也唱蝴蝶，唱蝴蝶嘛啊、来，我就来一个新鸳鸯。蝴蝶梦好不好？昨日像那东流水，离我远去不可留，今日乱我心多烦忧，
愁到断水水更流，举杯消愁愁更愁，明朝清风似漂流。有来只有新人笑，有谁听到旧人哭，爱情两个字好辛苦，只要问一个明白，还是要装作糊涂，知多知少难知足。看似个鸳鸯蝴蝶不应该的年代，可是谁又能摆脱人世间的悲哀。花花世界鸳鸯蝴蝶，在人间已是癫，何苦要上青天，不如温柔同眠。水离我远去不可留，今日乱我心多烦忧，愁到断水水更流，举杯消愁愁更愁，明朝清风似漂流。有来只有新人笑，有谁听到旧人哭，爱情两个字好辛苦，只要温柔新人笑，有谁听到旧人哭，知多知少难知足。看似个鸳鸯蝴蝶不应该的年代，可是谁又能摆脱人世间的悲哀。花花世界鸳鸯蝴蝶，在人间已是癫，何苦要上青天，不如温柔同眠。浓金葬花人笑痴，他年葬侬知是谁，一朝春尽红颜老，花落人亡两不知。看似个鸳鸯蝴蝶不应该的年代，可是谁又能摆脱人世间的悲哀。花花世界鸳鸯蝴蝶，在人间已是癫，何苦要上青天，不如温柔同眠。这首歌那是台湾的一部电视剧、啊、包青天的片尾歌曲，对对，片尾插曲、哎、对对对，李虽烂、哎、新年快乐，哎、如慧来了哈、啊、对、哎、慧芝还有 Apple Leon， 哇、yeah. 还问候阿康老师哦，嗯，修坚贵、啊、哎，阿康老师现在是网红了嘞，对对对，这很多人都认识他，是，哎，没有他不行的。对 ，Apple Leon 啊，以前你看 Band Boy 哈、啊，就是我 一群五六个，哎，没有知不知道个别是谁，你不可能一个一个介绍。对对对，那、啊、现在那个阿康老师，啊、哇， Irene, 每个进来会找他了、哦、Irene， 对、啊，还有修 Ken 啊，奎修 Ken，OK， 对。还有这个老乖坏啊，他说新鸳鸯蝴蝶梦好听，哎，谢谢大家下午哈进来陪伴我们哈、嗯，那我们也陪伴你这个钟头，让你听好歌，哎，那这个时刻过年呐、啊，会不会很忙？我们你说今年呢、哎？其实过年我也有做这个黄鲤塔，你懂吗？好，哦，我看到，我看到，你做的吗？当然不是我做了，是你代言呐、啊，后面的后面哦 ，OK， 后面有两个大姐、啊，他们在家里面呢、啊。嗯嗯、后面这个黄鲤塔，那我是帮他们卖了，其实我没有赚钱哈。哦、okay、因为我只是觉得说 homemade 一定比较新鲜。对对对，对对当然比机器做的好吃、啊。而且它黄鲤放的很多，
yeah, 但它的饼不会太甜。Yeah, 因为有些人饼干做得很甜，现在不吃甜的嘛，下很多糖，对对对， yeah, 所以我们这个是比较健康的黄梨塔，对，是后面的比较好。为什么我没有在 Facebook 上卖呢？大家已经觉得很奇怪，因为我一 WhatsApp 出去啊，订单已经满了，真的，哇，因为他们两个大姐做维护啊，一个人一天只能做5到10罐。哦，真的的功夫很多、哦。我一出去哦，回来订单200-300罐，哇，哈，我一做到停掉。对，所以我没有在 Facebook 做宣传，就是这样。对，就是surrounding 的朋友啦。Yeah, 对，因为 homemade 呢，他们的功夫很多，就是真材实料的。对，比起你外面买的，就是工厂的哈、哦，大量的生产。对，还有第一点，最重要是没有加什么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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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颈椎剂啊，我绑了给的防腐剂啦，追加剂哦， yeah, 防腐剂啦，什么阿达剂啦，什么。哎、欸，我刚把讲的讲给阿达记嘞，哎，可能啊，有没有谁啊，就是给阿达记啊？哎、欸，阿达记很好吃的，你知道吗？其实阿达记放在上面，对，哦、你 instead of 这个黄梨嘛，你放阿达记，对对对对，阿达记塔啊，所以我们就给大家一个有在做这种蛋的那个 pineapple tart 啊，给你一个 idea 哈、啊，你放一粒阿达记在上面，所以你就跟别人不一样。可是因为阿达记哦，可能会比较容易坏，不是它不粘呢、啊，我是怕它不粘。而且你再叠叠叠叠叠一个一个，一落落来，是该落了，一 lucky， 来叠几落叠几落啊 ，OK， 一只 lucky， 阿达记住阿达记变做变细了，当我没有说过啊，其实过年啊，很多现在你看啊，已经开始在卖这种年饼了，哇，你在 supermarket， 我摆个贵的果卡机拢装不？这是不来不来送人啊？对啦，不、yeah. ，我是觉得要送人啊，嘛卖上。Yeah.买，但你买不会给他怕死，因为哈、哦，你爱送人，爱送个好食，然后你要送人家吃的，你要比较好吃的嘛，对不对？对啊，真正你要去买那种 homemade 的贵的去送人，这样才有诚意吗？是啊，你现在买吃老贝，给你讲啊 ，supermarket 给你过，你不会给我过嘛？我无叫人做买去买嘛，我是讲我爱送人，我要送人的话，买 homemade， 对对对，我就要买比较好的，就比较好吃的 ，not factory made。对对，不要 factory made 的。那哎，每年其实我们送人哦，你知道我们每次送什么？那个很难买的八卦，我爱摆堆。哦，我跟你讲啦，过年吼，因为真侪八卦拢是给来送人。对对对，拢是送礼啊，都是送礼。哦，所以其实什么八卦都可以啦。我的意思是说，还、哦、不是你该吃的，对不对？该吃的不该，你不是你讲嘛？你该吃的较好啦，不无较无好吃就送人。来，现在哎，我跟你讲哦。有的是 Hawker Center 卖肉糕，真的真的，本是真好吃啊！欸、有一摊在 Nippers Park 的，啊、要拍、欸、那个很好吃的。你不要以为说一定要名牌才好吃哦。对对对，哦， yeah. 我无讲啊，你讲啊，名牌给你拍。所以我跟你讲哦，你去 Hawker Center 买哦，也帮助一下 Hawker 嘛。对。因外口一斤肉，譬如讲过年爱卖到几哩？50几，50几，60几啊，一定。58、60。愈挖愈贵，因为越靠近越贵，可能50呢。啊，45，有可能，又好吃，因为伊租金偏嘛，偏啦，嗯，对，伊人得偏嘛，对，所以伊免卖安尼贵嘛，哦，对不对？对对对对对，呀，所以也是对了。所以有时候这个过年我希望大家吼，去那个Hawker Center，对，去就卖八卦的帮忙他们一下，对，好不好？因为那些他们的名牌不用你帮了。啊，伊咧摆堆了，伊卖糊料啦，无差你一个啦，吼。对，然后也现在开始在买年花，很多人都在买花了。是是是啊，对，哇，很多，你看那个Hawker Center也好啊，那些花圃已经开始，也我看了有人在买花了，已经开始买那些橘子啊，买花了。其实明年我在想，我们艺人哈，对，几个艺人哈，啊，可能租一个牛车水租一个摊位，嗯，我们不可以了，现在没有牛车水，明年吗？啊 ，OK。希望明年我们艺人卖花啊，卖什么不会晒哦，给您艺人来卖啊，真的、看看效果怎么样？对，然后卖了，可能我们一部分的钱可以捐给。所以你的粉丝，他有他的粉丝，对对对，全部加起来就好了嘛。对，好玩啦，我们不是说一定要赚钱，对对对对对，但是说好玩。对， yeah, 那买好好我 suggest。卖花，因为花哦，过年每个人都要家里都要摆一盆花，花开富贵嘛，啊、对不对、哦？花开富贵呢，那就会有好运。所以接下来我们唱歌、要唱有花的歌。好的，啊，就你买过年不可能买一盆的，也不可能买一朵嘛，对不对？对，你要买很多，就买三朵好了哈。好，来三朵花，如林如萍。
你唱一句歌，我随声把歌来对呀，划呀划呀划哎，一对一唱三朵花，一朵花对的是喜相逢，两朵花对的是燕双飞，三朵花对的是心上人。你看我呀，我看你，你唱一句歌，我随声把歌来对呀，花呀花呀花哎，一对一唱三朵花。你唱一句歌，我随声把歌来对呀，花呀花呀花哎，一对一唱三朵花。一朵花对的是喜相逢，两朵花对的是燕双飞，三朵花对的是心上人。你看我呀，我看你，你唱一句歌，我随声把歌来对呀，花呀花呀花哎，一对一唱三朵花。花对的是喜相逢，两朵花对的是燕双飞，三朵花对的是喜相逢。你看我呀，我看你，你唱一句歌，我随声把歌来对呀，花呀花呀花哎，一对一唱三朵花。一对一唱三朵花，送给大家三朵花。哎，提到三朵花，就想起当年的张小英。张小英，啊、他这三个梦。他唱三，他有唱这首歌吗？好像有。他的成名曲好像《三个梦》。他什么歌都有录。哎，他是很早期，他是。他是好像立留声歌唱比赛出来的，他的声音就属于那种金嗓子，哎，就是唱小调啊，然后非常棒的，对，唱这些歌都很好听的，哎，真的是哈啊 ，Evergreen 也进来啦，谢谢哦 ，Susan Lim 啊，那还有 Kellen Cole 啊 ，May Low 啊，那我们的人数啊，就是一直在千五哦啊。可能可不可以再对对对对对啊，再跟我们分享一下哈，去你的来群主，哎，让更多人看到我们中午唱歌啊，带来这些经典金曲啊，都是应该也是大家会喜欢的。对对，那其实艺人最怕就是在早上啊，或者是中午来唱歌，因为这个声音啊还没有完全开哈，哎，奇怪，为什么我们的声音晚上才会比较亮啊？啊？因为一天、一天下来，我们讲了很多话了。对对对，他有 exercise 了啊，exercise 哎，可以这个 Casper Lim 他说可以不可以点四季歌？什么叫四季歌啊？四季歌是不是春季到来绿满窗，大姑娘窗下绣鸳鸯，忽然一阵无情棒，打得鸳鸯各一方。好，谢谢。啊、是不是啊？这一、这一首哈。是那罗妹，她说最佳班同学，大家下午好。啊、什么叫最佳班？天天喝了、啊、最佳班啊，没有啊、哦、错了、啊、我们这个 group 是没有喝酒的哦、啊、不会喝酒的 okay, 来、哎、那我们接下来就来一首合唱的，对，合唱、哎、合唱的歌很 多, 很多，尤其是台湾的福建歌、嗯 福建的合唱歌很多，我喜欢、啊、那可是就是比较大家比较熟悉的比较知道的就是那几首了，对，那我们就带来这首也是很多人在卡拉 OK 会选唱的一首歌，叫《行路地歌》，来啊，来，福
气就像行老地高这样啊，缺一不可哦。是什么色的？河河是无色的吗？对，水无色的吗？河变红色。哇，河变红色。除非是河变红色，那无咱的爱吼是无变，无可能改变。对对对，所以说这个山盟海誓啊，是。其实山盟海誓真多假嘛，是咧骗查某的。对着山，对着海发誓。哎，啊，打包个打包。一去到卡拉 OK 就忘了。对呀对呀，就这点都袂记了。其实男女很多这个有人说了，哎，对我们男人很不公平的。形容词哈，比如说形容我们女孩子哈，这个女孩子这个山上的瘦的了哈， yeah. 哇，她很苗条，很高挑哈， yeah, 苗条小玲珑啊，连那打包的讲，哦，你跟她得过哎。啊，打形容的跟他得过。阿丽娜讲，胖的哈、哇，这个女的，你看啊，这个哇，丰满圆润，对。那、如果是公你那打包的，跟他得哎，那、如果高的女孩子呢，都形容说，哇，你看她身材多好，多高挑模特的身材、啊。哎，阿、娜是胃的啊啊，胃我拍戏讲啊，但你受气未？胃的讲，哇，我那女孩子呢，娇小玲珑，但是啊，跟我打包，你看啊，胃当归啊，这里跟他当归。当归。啊，对啊，所以这个。不假的当归的。当归是用来补充的嘛，所以就是有时候形容哦，男女形容就不一样了哈，都不一样。了哎，所以呢，这个有时候开玩笑的时候就说，哎，男女有一首歌不就有唱吗？还有啊，女孩子如果是交多几个男朋友，哎呀，这个就不好了。怎么样嘞？为什么嘞？有些东西可以选啊，就是男的交多几个女朋友，哇，这个本事啊，这个哇，都最查某给挤啊。
女的如果交多几个，哇，这个那垃圾汤。Flirting around， 对不对？对。啊，有些东西的形容是倒反的。对。女的不可以做，男的做好像不错，哎，风流。对呀、啊，这个人蛮风流的、啊。哇，对呀、啊，所以 啊，所以唐伯虎哎、嗯，风流啊，看女人也一样啊，好像你们男人哦，就喜欢看那个穿很暴露的、很暴露的女人，嗯、可是就不许自己家里的老婆穿的暴露给人家看，那么嘛是自私，对不？哇，这自己看就会使啦。啊，连你暴情的人看都未使啦。你家己就看个闲就好，别人看着。就是不会再分别人看嘛，家己都看较闲了，更卖分别人看，这心胸狭窄。啊，你看啦，那是我无想了。啊，那哦，看公公司看的，不要尽量看，你也不好。来，叫人来我厝内，大家公司看。哎呀，叫去厝内公司看，公司看。你才有价值。哦，你看 ，value， you know market value， 就是说有人欣赏哦。那其实，哎，其实对嘞，老公应该高兴。如果你老婆穿得很 sexy， 走出去有人看哦，那你就会觉得哇，对啊，有魅力啊，魅力，魅力。我的爸那没人看，没吃了。好像如果你老婆是钟丽缇，嗯，对不对？钟丽缇身材多好，对，你不可能叫她穿一个宽宽的衣服嘛。对，她是要秀她的身材嘛，对不对？啊，男人要度量要大。哎、欸，对，是吧？安妮款哈，嗯啊，好，那改次 我出去跟我老公出去的时候，看到有漂亮的女人 sexy， 我不会看了哈，呀，不会看，根本看不基本啊，假看嘛，看几年俩，对不对？是假看，是假看，看几年俩，无我是假讲，你看，你看，你看，因为看了袂掉目嘛，啊，人人妹妹，人个看了袂掉目，看了有这个抒发这种啊。不准的心是吗？哎，当你看你，哎呦，看斜了啊！看七十年，你讲你心情的好未？你讲你心情的好未？你讲看四十几年啊，七十年，无可能出事就错完了。所以你可以看到新鲜呢。哦，你看啊，活海鲜，海鲜，你这是 frozen 呢，冷冻了。你不要讲 expire 耶，讲 frozen。无啦，不 expire 啦，就 frozen。哎，所以你看，我就。就我们形容就是你们男人就是这样了、啊、吃这碗面啊啊，嘴夹这碗面了、啊，把酒个看别人的，看把碗面，把碗面较好吃，把碗面撩开嘴了。好了，所以各花入各眼，来带来这首《像雾又像花》。淅沥沥，我的心里乱如麻，哗啦啦。好像窗外雨儿下，呼噜噜又好像风儿吹窗纱，沙啦啦，原来为了想念他。淅沥沥，风儿没吹，雨没下，哗啦啦，推开纱窗望一下，呼噜噜，望见了天边月儿挂，沙啦啦，我在月下想念他。啊。像雾又像花，像雾又像花啊！雾飞雾呀，花飞花，淅沥沥，哗啦啦，呼噜噜，沙啦啦，淅沥沥，月儿不要笑我傻，哗啦啦，痴情人儿是傻瓜，呼噜噜，拜托那月儿带去花，沙啦啦。在我心里只有他，有时候看女人要像雾又像花，月朦胧鸟朦胧，啊，爱情像雾又像花，像雾又像花，飞花，淅沥沥，我的哗啦啦，呼噜噜，沙啦啦，淅沥沥，月儿不要笑我傻，哗啦啦，痴情人儿是傻瓜，呼噜噜，拜托那月儿带句话，沙啦啦，在我心里只有他，沙啦啦，在我心里只有他。我的傻啦啦，在我心里只有他。姚世龙听到这样个唱，浪费啊！这条歌唱了真悲情。啊，怎嘞？淅沥沥，哗啦啦，呼噜噜，沙啦，哇！
金碧切的。以前他们写歌的人哦，为什么会想到写这样的淅沥沥？像你说的淅沥沥哗啦啦哦，哗啦啦是落雨吗？哈、哦、啊，就怎么会这样写？哎，以前的人写歌，我觉得哈、哦，你说现在的人作词作曲的比较厉害，还是以前的？现在的人，现在、啊、现在年轻人很厉害作曲。嗯，以前比较单纯，比较简单，写的歌也比较单纯、嗯哦、但是以前蛮有深度的，对，以前的人写的歌好像写诗、写词这样。对对，他们有文学根基的、哦、嗯嗯，不是说现在的人没有现在写的这种新的时代哈，他们会比较直接一点。嗯，或者写他心里的想法，可能你看的人看不懂，对啊，是他内心的想法。对，以前的作词作曲，以前的歌曲比较容易让人家听得懂。现在的哈，就是以前的歌，我觉得流行的比较长。你看几十年后这些歌曲，你再唱，人家还是觉得以前很亲切。写歌词可能比较规矩，对，好像一定要合逻辑。嗯，可是现在的新的歌词不一定要合逻辑的，哎呀，苏盖下啦，呀、yeah, ，不一定要合逻辑，可能这句不一定要接下一句的，嗯嗯，因为他觉得不一定要接，或者干嘛一定要接，天马行空可以，你再 kick 多了、啊、你看呢、啊？哎，所以比如说我的心里没有他、嗯、我的心里只有你没有他，所以我不会辜负你，哎，这个是很合逻辑的，对呀、啊、对呀、啊、对呀、啊嗯，那现在人写可能我的心里只有你没有他。啊、我要找多两个他可能他可以他可以用无中生有、嗯、对就是他想到什么他唱什么了，这是创作了，这是创作了、yeah. 哎、那其实我觉得以前的歌还是比较好听了、嗯哦、就比较有意思啊，是的，很多歌写的都很有意思。 CD、哦、啊 CD 啊，现在人家讲、嗯、是的，可以讲 CD 是台湾人讲的啦、哦、那个谁啊，徐孝顺的嘛啊 CD 新加坡没说 CD 那么听有啊 CD 因为是这种看台湾的连续剧看资料嘛、啊、所以就懂了、哦、其实我觉得早期70年代很多歌曲都很好听，尤其是一些我们早期看过的电视剧啊、嗯、很回味的电视剧，对对，所以为什么我说以前的歌曲哈、啊，到现在还是很多人会喜欢，因为写的很有深度，闹料吗？闹对、嗯、啊，连你那尤其是看连续剧嘛，所以古拜是连闹，这拜是闹入嘴，闹入嘴，闹进嘴啊你，不敢闹派，哎，那我看接下来我们就带来两首、啊、这个合唱的歌曲，好，电视剧的歌曲，对对对，电视剧，一首就是。这70年代我们看过的一部电视剧、yeah. 哦、哎，来听听你们打字打上来哦，看你们知不知道是哪一部连续剧，香港连续剧的歌曲，要打出来哦，啊，写上来哦，写上你的 comments 哦，来老师，好，啊 ，Vivi 来了，苏振定，伊琳卓。记唔记得呢首歌？女儿英雄痴，陶尽恩义情心几许？采爱约怎半丝？心中也留多少罪？成不会悔，献尽爱，竟是爱，风中化成唏嘘句，笑莫笑，悲莫悲，此刻我成。望烟水里，两望烟水里，
莫笑，悲莫悲，此出自性不会悔，献尽爱竟是爱，风中化成唏嘘句，笑莫笑，照亮茫然垂泪，往日已今日痴，他照亮茫然垂泪。水里啊，有人写了《天龙八部》啊，对对啊，《天龙八部》哎，这些都是陪我们一起成长的电视剧哈、啊。早期就有方言剧的时候就，就很喜欢看。那、啊、现在呢，已经没有方言剧，除了我们一些就是特别要为MCI 做的一些节目，就有方言的。我小时候看的就是修官、曾秀官啊，修官。对，就是凌波啊，就是凌波，就是啊，小娟、庄雪芳演的，曾雪芳，还有那个、哎、那个什么，还有男的叫什么名？那两个男，哦啊、什么董啊？哦什么董啊？我未记了嘞，不是哦董啊，跟他是啊，哦董，胡同。胡同是吗？呀、yeah, 哦，哦，还有另外一个金扎吉嘞，那这些人都不在了，只有林波，林波在。六十年代，林波， yeah, 林波还在、啊、所以你看他从庄雪芳也还在啊。对啊，把庄雪芳也是年纪蛮大了、哦、是是， yeah, 对，庄姐、嗯、对对对。OK，、好，我们时间不多了哈。好，那接下来我们就唱一首合唱的吧。接下来合唱是比较轻快的喽，《紫丁香》丁香，这个更早期喽。来，帮我们 like and share 哦。不要以为一千五就很多人哦，哦，我们可以去到两千哦。对呀、啊，我们贪心一点哦。哦，还有人点什么？点潮州歌、啊。紫丁香呀，它是朵什么样的花呀？什么样的花呀？它是朵什么样的花呀？紫丁香呀，它是朵最娇美的花呀，最娇美的花呀，它是朵最娇美的花呀。粉蝶儿总是飞来飞去呀，飞来飞去包围着它，包围着它，包围着它，飞来飞去呀，飞来飞去，包围着它。紫丁香呀，它是朵什么样的花呀？什么样的花呀？它是朵什么样的花呀？紫丁香。是朵最甜蜜的花呀，最甜蜜的花呀，它是朵最甜蜜的花呀。蜜蜂儿总是飞来飞去呀，飞来飞去追求着它，追求着它，追求着它，飞来飞去呀，追求着他。紫丁香呀，它是朵什么样的花呀？
什么样的花呀？它是朵什么样的花呀？紫丁香呀，它是朵最多情的花呀，最多情的花呀，它是朵最多情的花呀。花朵儿总是一朵一朵呀，一朵一朵，它爱着它，它爱着它，它爱着它，一朵一朵呀，一朵一朵，它爱着它。这种百听不厌的合唱曲啊，对，非常好听的。其实在早期的合唱歌还有很多哈，是的，是的。哎，那听歌的当儿哈，我们也希望大家啊，这个是听到我们的这个讯息哈，大家保持健康，哎，然后这个记得哈，要去 vaccine 啊，是安全距离。刚才我去咖啡店哈，也是看到人很多人排队了，买东西哈，经常离店嘛，又忘记了安全距离哦，他们就是。靠一米，没有一米，通通半米而已。半米，半米。有时就是摆啊摆啊摆啊，袂记吗？啊，愈行愈晚，愈行愈晚。袂记吼，一米水吼，一米水啊，一米啊。啊 ，OK。OK， 好，有一首歌我非常喜欢的是林峰的歌曲啊啊，林峰的歌叫做《出寡人》。出寡人啊，人家说在家靠父母，出外靠朋友哈。是，所以出寡人啊，就爱靠朋友。凊彩，凊彩，哎，将就，将就啊。你爱学林峰的 style 唱哦，我们新加坡的林峰。倘问我，倘问我，本是出寡人，流连寡无寡多不散款。坎坷就爱打拼，风雨也着行，为着好名声。趁钱就爱勤俭。财富望家强，望会成人。若是成功，倒转故乡，父母笑容。若无成功，也免怨叹，阮是漂泊的出外人。这个很难模仿，林峰的 key 要更高，更高。唔通问我，唔通问我，阮是出外的人，你有你的，我。有我的多行无相款，艰苦就爱打拼，风雨也着行，为着好名声。趁钱就爱勤俭，财富望家强，唔望会成人。若是成功，倒转故乡。父母笑容，若无成功，也免怨叹。阮是漂泊的出外人。艰苦就爱打拼，风雨也着行，为着好。名声，趁钱就爱勤俭，财富望家强，
不忘的情人，若无成功也免怨叹，永远无笑容，想甲离离烂烂。若无成功也免怨叹，阮是飘飘的厝外人。一首《出国啦》哎，那今天是我们2022年的第一天哦，1月1号嘛。那很快我们就要迎接农历新年，我觉得啊，还是可以唱新年歌。对，唱一首、啊、迎春的歌。对对对，春天到了，因为春天到嘛，好不好？就是好啊，就是1月1号，也是一个新的一年的开始。就带来这首对《迎春花》，来，线上的朋友会唱的，跟我们一起来哦，来，一定很多人会唱的哈、哦。来，送给大家《花开富贵》。耶正月里来迎春花儿开，迎春花开人人爱，迎春花呀处处开，让心呀幸福来，幸福来呀幸福来，大地放光彩，迎春花咱们大我嘿和你陪呀情关待，人人都把迎春花爱，无忧无虑乐自在，谁容易过，要切莫再言爱，莫言爱呀莫言爱，时光不等待，迎春花咱们大伙儿摘，嘿嘿那个呀伙儿嘿，春花永远为我们Edition。 新的一年祝大家事事顺利，年华似水容易过，切莫再言爱，莫言爱呀莫言爱，时光不等待，迎春花咱们大伙儿栽，嘿嘿那个呀伙儿嘿，春花永远那会儿一样嘿。嘿嘿，迎春花耶、yeah, 送给大家花开富贵、啊、时间过得很快，一个小时就这样过去了。那我们要谢谢我们淡贝尼西民众俱乐部、啊为大家呈现的这个、这一段时间，也非常谢谢线上1000多位朋友的给我们的支持。对、对，谢谢你们在这个 holiday、还在家里陪我们、这个欢乐的一小时，希望你们听歌听得愉快。那我们今天晚上还有直播节目嘛？ 对不对？今天晚上是8点钟是吗？7点半。那7点半我们再约定你哦。就是我们会告诉你在哪里、反正你去看陈建斌的 Facebook 就对了啊。OK, 来，再见，台北。